那我们呢今天呢接到这个信息啊，叫做基督徒正确的亲子关系。这篇信息非常重要。我们常常在电视啊、社会新闻里面看到啊，有些家长他有不当的管教什么虐童案啊，或是这对孩子有一些的伤害这是一面，因为他不懂得怎么样去养育他的儿女。那当然在教育上就鼓励家长要爱的教育，这是一面。这个是在人的教导方面，但是我们得救以后，对儿女的管教呢，又进到一个新的局面。因为以前我们的生活就是一般的社会上的生活，或是说家庭生活，或是多一点在学校上。那得救以后呢，我们就多了一个生活，叫做教会生活。我们常常要弟兄姊妹能够有一个宣告说，我们要以教会生活为我们的生活。因为生活不是两套，就是教会一套其他的一套。我们只有一套生活，就是教会生活。那在教会生活里面，因为我们这样的生命，我们怎么样来与我们的儿女有一些的正常关系就变成很重要。因为这个小孩子小的时候呢，我们得救了，把他带到教会来。因为呢，孩子都是跟着家长，家长带他去哪里，他就跟着去。但是呢，若这些小孩子从小没有一个跟家长有一个好的互动，只是你来，他跟着来。等到长大以后，他有自由意志他就说我不去了，这是一类会有一类这样的表现。你就去，我不去了，我以前都去过了这是一种。那有一类呢，就是我还是来，那就变成老油条你讲的我都懂，我就看你讲，你讲你的我做我的这样就会带来两面不同的发展但是呢，我们希望在教会生活，所有的小朋友他们都是小小的撒母耳从小在教会里面做好的教育。那家长呢，也跟他们有一个很好的互动。家长的生活也成为这个小孩子所羡慕的，这就是正确的亲子关系。那这篇信息我们就请守营弟兄来跟弟兄姊妹一同来分享。谢谢。交通这篇信息我是很紧张因为我觉得我也不是个正式的父亲，我们实在是做父母都是在学习中。我们需要看见，我想请问一下，我们在座的弟兄姊妹，你的孩子20岁以下的？以下20岁以下的，就这几位其他的就是孩子早都超过20岁，那你孙子在20岁以下的？还有希望。我们今天这个如果我们大家孩子、孙子都是很大了，那我们在这边讲，可能已经有点来不及了。当然，这个话不只是对着在做父母的、做阿公阿嬷的说，其实我们很多时候也需要帮助弟兄姊妹。所以这个话不只是为别人听，也为自己听；不只为自己听，也为别人听，为了主的召会听。为什么说20岁呢？因为20岁，我知道20岁成人了嘛。那时候老师说你要去改变一个人也已经不太容易，所以我们真是要从小就要教导孩子，从小就要把小孩子带到主面前。当然，如果说你说我才得救的，我怎么有办法把孩子带到主面前？他现在都已经40、50岁了，那我们还是需要为他们有一个为他们的得救有祷告。我们知道神造人的时候神给人有一个应许，就是要生养众多，遍满地面。生养众多，遍满地面。我们一起说一下，生养众多，遍满地面。为什么要生养众多，遍满地面呢？因为神不只要得着地，神更重要得着人。一个一个人都是神所造的器，每一个人其实被造的目的就是要来承装神，就是要接受神的。可是今天人呢，都是在那里接受从世界来的五花八门这个五光十色各种的东西，人接受了世界就拒绝了神。我们在创世纪里，我们看见人的文化就是从远离神开始产生，所有人的文化都是拒绝神，所有人的文化都是不要神的。你看一个人越是能干，越是有能力，他越不要神。所以，神不止神创造人其实本来的意思就是要人能够得着神神在我们的里面成为我们的生命，然后来变化我们这个人
使我们这个人本来就应该要和神是一的。中国人有一个很高尚的哲学思想，叫做天人合一。那时候讲的天，其实就是指的神。其实这在圣经里面，我们从神的心意里面就给我们看见，神的确是有这样的心意，要神人合一，神人相调为一。那主耶稣就是第一个神人合一，他是神，他又是人，在他这个人性的美德里面，把这个神圣的属性彰显出来。刚才我们经文有说，我们再下来要追求的，好像就和我们人性的美德有关。其实我们一个神的儿女，到底怎么样把神彰显出来？最重要的就是我们的人性美德这一部分，神性的这一部分是看不见的，它是我们的内在内涵，但它表现出来的时候呢，就是我们的为人生活。那这个为人的生活里面，能够叫别人受吸引的、被佩服的，就是我们人性的美德。弟兄姊妹，你看是不是这样啊？我们通常传福音啊，我们还不是被一个道理来折服，我们就是看见有一班的弟兄姊妹，他们所彰显出来的那个人性的方面是那么的甜美，他们的人性方面是那么和谐啊，无论在家里、在教会里也好，他就看在这地方啊是不一样的一班人。那这一班人啊，不是他有什么不一样呢？他就是外表看都一样，生活也都一样，过一样是要吃饭，一样要休息，一样要上班，一样要求学。但是他为什么活出来跟我们不一样？因为他有不一样的生命，活出不一样的生活。那这个生活啊，表现里面的生命，里面那个生命是一个神圣的生命，外面显出来的是一种人性的美德。所以其实神得着人就是这样，但人啊，都是在家庭里面，人最受影响的就是父母，因为一个人从小生下来，在一个家里面，他就受这个父母的影响。父母是怎么样的，孩子就耳濡目染啊，他自然就是这样。所以父母啊，真的是有非常重的一个责任。神是把孩子们托在我们的手中。圣经告诉我们，儿女是神所赐的产业，所怀的胎是他所给的赏赐。我们一起读一遍啊！儿女是神所赐的产业，所怀的胎是他所给的赏赐。你记得前面这一句啊！儿女是神所赐的产业，阿们。儿女是神所赐的产业。你有孩子对不对？1个、2个、3个、5个。我妈妈8个，我们有的姊妹她有10个，这些是谁呢？都是神所赐的产业。你的孩子，你有没有觉得那是神所赐的产业？神今天把这个孩子啊托在你的手中，请你好好的照管他。所以我们要照管一个孩子啊，真是不容易。所以现在很多人啊就不愿意结婚，也不愿意生孩子。很多人不愿意结婚。结了婚以后呢，不想生孩子。当然，可能他讲的理由就是说，现在经济实在是压力太大。台北买房子，我多少年不吃不喝都买不到一间，所以养孩子太难。事实上，我觉得我们还是需要照着神的心意来生活。神的命令就是要生养众多，遍满地。其实以前的人真的比较轻松嘛，养孩子啊，董师母啊，在座像那个陈师母啊，那个叔叔的妈妈，不是我们了，他们以前都经过很艰难的时间，对不对？以前有的抗战的时候带着孩子啊，到处逃难，也是生了一大堆啊，照样养得好好的。反而在苦难中养出来的孩子啊，还比我们现在在这个安逸中养出来的好。所以弟兄姊妹，其实环境不是问题，我们是一个神的儿女，我们需要仰望神的主意。到底这个孩子生下来要怎么养？我们刘穗弟兄有8个孩子，李长寿弟兄也有8个孩子，他们当然他们也都是长1倍了，他们现在80几岁，李弟兄都已经如果在的话就100岁了，100多岁。那不论如何啊，这都是神给我们的产业。我们需要在这里来经历主。